观众朋友，食饱未？老师平安。来平安。老师住现代的哦，这是足水的一个旅馆。啊，我是去九清东前的所在啦。咱两个即阵日无共的时间呢吼，无共时空。而且听讲今仔日咱所要讲的即个，忽然间消息的忽然文明。消息的文明。嘿，听九清东前就足厉害诶，啊来六清东前忽然间看无去哦，所以一定爱看到最后吼。看老师介绍诶，顶礼拜咱讲诶迄个，去互人做杀杀戮了。迄个猎杀路啦，就是走来遮啦。哈，对，这就是塞浦路斯吼。但是圣经有无共款诶名？有当时读圣经会感觉，奇怪，这是咧讲对吼。所以咱会当看觅仔诶。即个所在拢足侪艰难吼，艰难树足侪。咱今日要讲诶是基提翁，甲伊诶古仔，即个所在就讲地图所出现诶即片，目前叫做拉纳卡。拉纳卡诶市中心就是伫猎杀路教堂诶迄个附近边啊。一个古迹，顶头壳挖起来，足古早诶物件。迄款诶，有那叫做即摆叫做基提翁诶古早诶遗迹，有那伫遮，伫那拉卡区诶中心诶边。为什么讲即个呢？因为即个城市吼，伫1300年前，直到今仔日，拢总有人咧徛起。当然，徛起诶人有分配，大省是希腊诶人过来，来埃及人过来，来就是腓尼基，就是叙利亚迄边诶人过来，总是拢有人徛，所以伊诶文明会当讲徛咧真长真久。咱对涂骹挖起来物件，会当看到真古早所留的证据。即个对圣经诶地图来看，就知吼。圣经内底讲诶，像大数顶讲是基利家，那是像新约诶圣经定咧讲保罗因兜，保罗出世伫基利家诶大数有无？搁后来阿马色啦，什么西顿推罗推了西顿。这两个以色列人古早要出来海港，然后伫遮地方圣经诶地名，基体叫做有用圣经希伯来语叫做基廷，即阵后来叫做基条，迄只 M 叫做 O，最近就是讲新约时代，就叫做希伯是咱翻译做基比路，叫做塞浦路斯，拢是共款，即个是变，即个希腊诶话啦。这真正足复杂诶吼！你若无去研究，你想讲，这两个所在无啥物关系是拢同所在啦。你看旧约圣经讲诶基地，就是新约圣经诶基比路。是所以普通诶人讲诶塞浦路斯。旧约诶但以理已经有讲到即个所在。因为基地会船要来攻击伊，地到伊的消息去，通行性欲照伊诶意思来行。伊甲去杀性欲诶人杀甲计无，遮你诶头阁是查着是看袂着。头壳去炸掉。是即段圣经咱解说一下吼，这是咧讲啥物人呢？咱较早咱前礼拜有讲过，有一个人引起马加比革命吼，然后就产生以色列的叫做光明节，有光明节啊，是安怎来？就是因为即个皇帝，即个皇帝就是讲足骄傲啦，伊甲家己当做伊家己是神，
所以伊讲的就是神，就是上帝讲的，伊比上帝较大。毋过伊遐尼大，啊，逐个人拢尊敬伊。毋过有一届吼，伊小阵的时候，甲埃及拍败，就是讲伊拍赢埃及人，所以着要甲埃及的土地霸占。毋过迄阵哦，罗马已经起来，罗马帝国已经起来，所以伊着干涉讲你爱离开遮，因为罗马有那是爱埃及啊，埃及的国王女王拢甲罗马遐拢有关系啊，啊，所以伊着甲伊中途着干涉，伊着带来讲来甲他谈判啊，谈判是讲你爱离开埃及，甲因的土地用的转去。若无罗马要出兵，要甲你相战，这个国王就想讲，这个就是安提阿四世啊，伊就想讲，伊当然伊无法度通拄长罗马这个国家的武力的遐尼强，伊就讲我转来甲阮的国家的官员商商，商商好，我就会回答你的问题。毋过迄个罗马派来的迄个谈判迄个的话，伫伊徛涂骹甲伊画一个圆箍啊，画一个圆箍啊，就限制讲你打出即个圆箍啊以前，才爱回答，若无回答，阮就要拍你。伊无法度啊，伊就当场伫啊，无办法啦，无办法，伊就从甲土地行人，甲侵占埃及人的土地行人。就伊往了就转去，足失志的，就转去。转去的是足无欢喜，伊要转去因叙利亚的时阵，经过耶路撒冷。到耶路撒冷的时候，伊就踮遐甲迄个圣城物件破坏。是讲因作些性格的物件，伊拢无爱啦。献祭毋是爱用羊嘛？迄个清气的动物。伊用猪来互献祭，献祭献互啥物人？献互因的神啊，像做啊，是讲总是因遐希腊遐上帝从犹太人就足无欢喜，圣殿哪会当受安尼侮辱？有一届有一个犹太人受煽动，就要去献，就是讲你用猪来献祭，叫一个犹太人来献。迄个执行的迄个官就叫犹太人，犹太迄个祭司，因的祭司看袂过去，你是犹太人，哪会阁受安尼控制？足无欢喜，所以就甲伊杀死，杀死顺煞甲就是顺煞甲政府的官员杀死，杀死就走去山顶，后来的伊就。慢慢组织足侪犹太人做游击啊，游击战国王的军队就无法度人拄倒去，所以伊就甲圣殿攻复，攻复以后，伊就洁净圣殿，洁净圣殿，因为伊的油敢若会当点一日尔，因的橄榄油咧点火是。一定爱清气的，有一定的做法啦，毋是凊彩油摕来就会当点火，毋是安尼。所以圣殿的火是足洁净的，因爱个定做橄榄油，定做为着要献祭用的橄榄油，迄个顶敢若会当倒一日，毋过伊甲点倒以后无拍算，迄个点火一日无花，2日无花，到第8日因的油做好，会当倒8日啊。这是自然纪日，所以甲这个做纪念，叫做光明节。就是讲这个，即摆的咱这段圣经就是咧讲这个所引起的问题。因为对，顶届老师其实有讲过这个故事啊，原来就是看这个念做伙。这个安提阿四世伊就教育艺术来行，伊痛恨性欲。就讲圣殿的物件，伊就无爱；教育艺术都乌白来就对啊，伊要安怎做就安怎做，就甲圣殿就是去杀迄个欲的人，甲
因为阿伯拉罕毋是甲上帝有一个契约嘛，你爱敬拜我，袂使敬拜别个神嘛。就甲因遐计谋，就是安尼来引起一个战争，就是咧讲即个问题。基地讲起，就是讲基地迄阵是罗马人所占掉咧。是，所以就是来看圣经，佫有讲着三个所在有讲着即个基地。基地三个所在有讲着上早以前，咱知影叫做有一个足大诶大水啦，那诶船顶出来，毋是三兄弟啊嘛？对。闪、含、雅弗，雅弗诶囝叫做亚元，亚元就是去住伫希腊，亚元诶囝第三个囝基提。伊就来塞浦路斯啊，塞浦路斯叫做基提是安尼来诶。是安尼。基提大先来徛伫遮。是，就是。所以基提就是雅弗诶孙啊，雅元诶第三个囝。走来塞浦路斯。走来是对希腊来，所以上大先遮拢是希腊人咧住。有一个圣经讲到基地以赛亚书论到崔德，拄则咱看迄地图知影，崔德甲西顿即两个是海港，足重要海港。崔德诶末西，塔西就是西班牙啦吼，塔西诶船啊，恁着爱靠，因为崔德已经拍远啦，甚至无出体，也无得出入。就无人咧出入啦。对基地地方有报因一个消息，因为基地是一个足重要诶交叉点。你对东方要去西方，爱经过一个岛；对北方、南方，拢爱经过一个岛。因为北边诶国家到南边就是埃及嘛吼，北边就是时常咧调换诶国家，东边、西边。即个是中，所以较早无飞机，嘛无铁路，因拢靠船咧运输。若是靠船咧运输，是毋是一定要经过即个岛？对。因为你驶船爱补给啊，你无水通恁袂使啊，无物件通食。你会当看到因为着要保护家己，有起足济一个医院诶厝安尼吼。即个圣经内底讲到基地问题。到书道。到新约圣经都有一个吼，新约圣经都有记载，迄个保罗，因为要互人押去罗马审判诶时，有经过一个岛。伊安怎经过？伊先到西顿，咱等下讲西顿，就是一个海港。伊对犹太遐互人掠来到西顿以后，要对西顿坐船去罗马。就是安尼一定要经过即个岛啊。所以你圣经《使徒行传》7章3到4节，隔日到西顿，又留好款待保罗，准伊就近遮朋友，受因的教引，对遐开船，因为对头风的缘故，则对基比路下势经过。遮有几个遮名词咱知影是台湾的标准，就是讲上界正确的台语啊。是讲基比路新约圣经讲基比路嘛，就是塞浦路斯下势，什么意思？是台湾内底讲下势，就是南边；下势。若讲顶势，就是北边。顶势、下势。若讲东势台湾台中遐附近咪是个东势嘛？嘿，对。来西势。所以东势、西势来顶势、下势，是安那分东南。对，安尼老师是住伫台湾的下势，是毋安尼？下势，我住伫下势。对，安尼有了解。所以咱对圣经会当看得真济财物，对历史还是讲文化方面的拢会了解。后来咱即摆要看，要入去叫做乔伊罗科蒂亚，乔伊罗科蒂亚。
这翻译起来足长诶啦吼。嘿，小对，于卢科蒂亚，这是人类吼，安怎去转型对于农业诶社会转型，去拍拉诶社会，是讲对遮伫足古早以前，遮顶土骹挖出来诶厝，就是咱所要看诶一个上古早人徛起诶厝是生做安怎？哦，所以是会当新讲，石器时代的有啊，古早人徛诶厝拢是圆诶啊，哦，是嗯。有啊，上古早以前差不多拢是圆诶。新诶，的讲哦，讲即个所在挖出来是新的石器时代，新的石器时代是偌济年咧？差不多公元是以高清前，公元前然后1万到6000年迄个中间啦。对啊，像咱讲阿伯拉罕毋是爱行家底嘛？嘿，佮有玉树啊，有那家底嘛，伊就是用火石，用石头刮皮啦，刮迄哦，个包皮。因拢用因要安是行家底，因的刀仔是用石头做，用火石，人咧拍火石，真来石磨来，着做刀安尼甲伊刮起来，叫做行家底刀仔就是石头。迄阵有那是新石器时代啊。哦，所以因是因诶器具拢用石头来磨。对，所以咱拄则有讲哦，头起先有讲，差不多9清当前吼，6清到9清当中是有人住诶吼，迄阵已经足进步诶啊，就是讲你来看这，迄阵就会当起上济吼，这是来讲做，后来起诶对无？这后来去迄个模样，所有诶观光客会当看着讲，因较早诶厝是生做安怎？当然外口是用安门土甲抹起，总是因较早是用石头叠起来，就是拢圆诶，因诶厝拢圆诶，内底会当放一寡食物啦，做冰箱来用，顶土骹嘛吼，听讲内底这有真深。考古发现诶，这吼就是因诶豪宅着对啊，第迄阵嗯会当做这已经是足无简单诶，算是高科技人群会当做诶但是9清当前哦，就是真奇妙，就是讲古早诶厝拢是圆诶啦，无人去四角诶。嘿，有可能是因为石头是圆诶对无？啊来这是已经拢变废墟，拢迄个在顶涂骹挖起来是安尼，所以你看袂着，干会当对涂骹诶模样看来是圆诶。圆诶可能是透风啦，还是安怎甲袂淹到。你若四角诶甲食风，你若圆诶迄风就对安尼闪过，不管是南风北风，拢会对厝安尼闪过。有道理哦吼。就是讲较用啦，而且吼，我感觉因为圆诶较歹爬啊，对无？咱若要变圆诶起哩，嘿啊，你若要摸像要去共偷摕物件对无？圆诶应该是较歹爬。所以因较早诶厝拢是圆诶，对咱最近咧看荷兰诶厝嘛是拢圆诶。是，所以即个所在地，老师拄有讲吼，因为是海岛，佫足侪人会经过遮，所以伊爱做足好诶一个保护家己诶迄个所在，对无？所以防御啦，伊诶防御诶性质爱足好，因为歹人足济啦。吼，所以即阵这已经去互联合国联合国做遗产，袂使甲伊破坏。是，所以因得特别起这吼，互人知影讲哦，原来9清当前是安尼哦，这嘛是后来甲伊放弃诶，去诶，因有学着即个物件，在创啥物路用，家己想看觅，是安怎甲伊去开喙，话咱毋知影，照因所学起来物件，甲伊做模样。哦，就等迄个学者诶研究，看这到底是做啥物路用。是，有人去过，会当甲咱讲一下吼，看过这吼，所以因遐应该是足强诶一个防御系统的对啊，因着安尼一间连做伙，逐个拢你带做伙，要入来进内面，有那是像要经过万里长城安尼吼。
嘿啊，而且你看隔壁牵隔壁拢足近诶吼，无像迄即文咱拢足远诶，咱即文足近，但是足远。虽然足近，咱拢无熟悉，但是因遐看起来，咱想出去就会当看着厝边啊吼，即个安尼启发对无？即款启发诶人，拢会厝边会讲话啦。安尼也住公寓吼，楼顶楼骹拢袂讲话啊，住咧十栋抑个毋捌。对，敢若拼粪扫诶是会看着，安尼若住公寓可能佫看袂着啦吼。可能有住共一楼诶，坐电梯诶时会遇着尔吼，会讲你好无？都毋知影叫啥物名。所以古早真有智慧吼。即个就是咱即本叫做拉纳卡诶所在啊吼，就是集体后即个古树那伫哪那个？其实集体嘛是后来即个岛诶，即个规个岛就是叫做集体啦。有时你因为集体翁嘛，KITION。集体翁，有人叫集体翁，即文嘛是赛普路斯。亚里比书是章27，恁着过去基体遮诶海事来观看。伊伫遐警告讲，恁去遐看觅就知影，就知影目前诶世界行到什物地步。因为遮有足紧诶消息，话住伫因甲深山诶拢毋知影世界生做安怎，你来基地就知影。因为基地会当接触到各种诶人，就是讲一世人拢毋捌看过海诶迄种，叫伊去出海看即个安尼。这基地是一个足文明诶所在啊。是，所以我就想着庞贝城吼，意大利诶庞贝城，嘛足神啊，变成废墟啊吼。因遐诶人吼会当做即种啥物石碗呢？而且是用灰绿岩，拢用石仔做诶，因诶碗着磨甲足水。因诶石头我看嘛是拢用甲真尖真利，当做斧头、做刀，拢会当做钱，迄个钱诶钱尾。是，所以迄个灰绿岩听讲就是迄阵诶有钱人咧用诶，足歹做诶一种碗吼，石碗。像咱即摆咧讲诶玉啊碗。即本已经看无啊，看碎片。即阵纯碎片无毋对。是，所以即看遮尔文明。有消失一段时间啦，后来佫有人住，直到今日拢有人住。就是上古早以前有失了一段时间。对，来到拄则老师讲诶，1300当前，较有人开始佫转来住，无6000当拢无去啊。遮尔文明，为虾米咱想要突然间逐个跟即阵足流行诶，讲外星人对无？叫外星人带走啊，还是嘛伊走去佗安尼啊吼？本来去好好，为虾米规个嘛拢无去？所以对迄个涂骹内底吼，对涂骹内底会讲话啊，涂骹挖起来物件就会向你讲话。是，可能真正拢无人知哦。即阵挖起来了，为着要甲伊保护，佮甲伊搭平哦，是毋是？搭平啊，佮甲伊起好势，毋通互水佮甲伊冲去。即阵诶科技嘛是足厉害，你看这拢毋知影这啥物货，伊佫会当甲伊起安尼伊，佮知影讲以前是安怎起诶，会当为即个废墟吼，废墟台语安怎讲？废墟就是讲，废墟就是讲无路，变无路用诶物件，恢复啦，恢复。恢复，为遮诶石头会当起一个物件出来，真正厉害哦。这就是因遮村看起来因遮看起来有生命诶。就是有橄榄树。橄榄树，这橄榄树哪会生了遮大丛？足老啊，有诶橄榄树拢规青冬诶啊。因为橄榄树吼袂死啦，一冬一冬拢会活落去，所以会当活到1,000冬嘛。伊诶橄榄拢足细粒。
是，毋过咱拢摕这来压油啊，所以哦，敢若油伫遮足济，足水足俗诶就对啊，足芳啊。因诶饭差不多拢用食青菜搅敢若油。是算健康诶哦。所以有人去过遐诶吼，买几罐转来分阮食者。好，今仔日足多谢老师讲诶，保罗坐船嘛会遇着诶吼，一个海岛对无？海树，海诶，树，其实咱即几礼拜拢讲着即个塞浦路斯呢，已经讲足侪所在吼，若无听对，着会已经当转去听。嗯，是。咱今仔日讲诶，就是消息诶，消息几啊清淡诶吼。上早诶文明，上早人类上早诶文明，而且有发现。看到遮会甲家己饲一个赞吼。咱拢是伫即个文明内面生活诶人，有可能几千冬了后，有可能咱遮会去互挖出来讲，哦，进前诶人是安那生活对无？但是伫上帝国吼，永远拢伫诶吼，袂像安尼，忽然间无去啊，对无？咱有一个天顶诶厝吼，叫做水诶。毋捌咱诶上帝诶人，欢迎你到附近诶教会哦。后礼拜个共一个时间，个转来听老师继续讲即个所在，对无？个有足侪好耍吼，咱毋知影诶历史吼。共一个时间，台湾8:10，泰国7:10，澳洲2:10，个转来捧场。今仔日非常多谢大家观众朋友捧场哦，安尼祝大家平安健康，再会，多谢老师。